阿彪，今天给你安排了一个相亲。18号请取餐。别等了，别人看不上你。阿彪，今天我们干嘛？阿彪，早餐吃什么？欢迎光临。阿彪，今天做什么？阿彪，今天做什么？ Good evening。阿彪，我吃饱了。喂，阿彪，今天是情人节，你把我的老婆弄哪儿去了？阿彪，新年准备干嘛呀？这一刻，为了联盟，我愿意。弄他，表哥 Q 他噻！别急，看我眼神行事。表哥那么回事哦。阿彪，你这次不去好生相亲的话，这个网你就莫想连了，早晚是下过你莫想去了。相亲是不可能相亲的。我萝莉，下一个，我御姐音，下一个，我铁观音，开黑吧兄弟，我 ADCZ 666啊！我终于来了。可是我马上要开学了，你会等我吗？召唤师峡谷见。嘻嘻，猪柳蛋安排上了。哥哥，这次相亲的妹子长得好看不？不错。那下次联盟还有这种特殊任务的时候，可以喊我去噻，我保证可以完成任务。哦，这一刻我决定明天不去上班了。阿彪，我失恋了。现在是凌晨2点，安慰一个失恋的人，平均用15个小时，成功率7.8%。5小时后我还要出门上班，算了，再跟他打一局我就睡了。算了，我明天不去上班了。 Yes， 喝。如果他不喜欢我，为什么还要在我的世界里转了一圈又一圈？因为他在找出口。不说了，喝。阿彪，快起
起来，上班了。不去。如果你不上班，观众全部取关。我去。打卡成功，欢迎收看动物新闻，我是阿彪。你还有什么话要对我说吗？这一刻，我觉得稳呢。今天13点10分，惨死的精心打扮出门。14点05分，我安排他们见面。硬是风，心里抹茶甜点，完美的开场。16点35分，娃娃同一个目标，拉拢新的距离。惨死的有点东西。20点13分，灯光斑斓，夜色朦胧，一锤定音的绝佳时机。那个，明天还要上班，早点休息。你根本就不喜欢我。这一刻，我就是侦探阿彪。你在干嘛？没干嘛。我先出去一趟。刚刚看的是失恋33天，最近听的全是苦情歌，关注的都是如何挽回女友。这盒礼物我上周就看到了，现在都没送出去，真是个没用的家伙。给我阿彪一个面子，再给他一次机会，那家伙还是很在意你的。这一刻，我就是侦探阿彪。你在干嘛？没干嘛。我先出去一趟。刚刚看的是失恋33天，最近听的全是苦情歌，关注的都是如何挽回女友。这盒礼物我上周就看到了，现在都没送出去，真是个没用的家伙。给我阿彪一个面子，再给他一次机会，那家伙还是很在意你的。先生你好，有预定吗？阿彪，还有呢？彪哥，现在哪门说？关门。要得。你能不能轻点？要得。你又去干嘛了？我轻轻地关了房门。这一刻，我准备放飞自我。现在开始。高起。彪哥，搞快点嘛！您好，请问需要什么服务？我们这里有学生喵、御姐喵、萝莉喵。那个，我们想要，您说，我们能满足您任何需求。彪哥，我马上男子汉要勇敢。我们想要那种 ABC 玩的贼溜的喵。彪哥糟了，我们被逮到了，那么办哦？他得给我妈说。猪柳蛋，老实交代，这卡片哪里来的？你看他干啥？你看他，我也不能给你。哎呦我的妈！
我好喜欢你。